后面那只很贼耶！扶一下。你知道你旁边是悬崖吗？白鹿最近很可以接受弟弟们了耶。白鹿你怎么那么可爱？超喜欢弄姐姐。但是路比又打不赢姐姐。你们知道现在谁是打架王吗？只有只打架 master， 没有人打得赢他，磅数太大了。黑鲁咕咕叫超可爱的。黑鲁，黑鲁比的脚脚好短哦。胖虎，黑的是胖虎，刚刚又跑过去了。很开耶，哼哼。哇！嗯哼哼。嗯哼哼。这么喜欢弟弟？不要的。而且黑鹿都会帮露比舔屁屁，之前都会说露比的肛门腺很臭，黑鹿就说他会帮他舔。黑鹿你人真的很好哎，而且每次露比可能关起来吃饭之类的，然后黑鹿就会一直在门口，这么喜欢弟弟。白鹿最近都会学黑鹿咕咕叫，很想加入他们的游戏，可是又怕怕的。臭男生都很暴力。刚露比跟黑鹿跑来跑去，白鹿看起来也想加入。
怎样？好可爱哟、白玉，你现在很棒呢，可以跟弟弟玩呢。后面有一只，在那里鬼睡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这是谁？哇，头转，屁转，屁屁转，哇！开始了，露比没有跟上。会跟露比一起玩了呢，那么可爱。被抱到就大叫，无法接受臭男生的贴身攻击，自己跌倒。只敢背后偷袭的臭鼠狼，敢正面对决。黑鲁，你干嘛？小心翼翼什么？母就这样醉倒在路边。被玩人家尾巴。到底这样抓有什么好玩的？你们两个好挤哦，然后沙盆要承受不住的，两个胖胖的，好可爱嘛！你等下滚下来，这么高。等一下，有比这样。你很危险，我很怕你滚下来，扶一下。你知道你旁边是悬崖吗？他都会站超高的。你不要往后啊，你会掉下来。害怕害怕。等一下，你要找姐姐。下来了，危机解除。你现在这么可爱哦。你又上来了，露比的脸超级有兴趣。我真的很怕你掉下来。你怎么那么小
喜欢姐姐，这么喜欢姐姐，发泄完就休息。你刚刚是在练拳呢？那以上就是今天宇宙猫咪的日常都在打架，打打闹闹，跑跑跳跳。那我们今天这一集影片就先这样喽，我们就下一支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为什么一路在这里翻滚？你这么远翻给人家看，翻给谁看？